申哥，今天晚上加班搞什么？今天我们来搞一台安卓机通病 Mate 20 Pro 定开机 logo 重启。这种问题呢，安卓机很多是有这个问题的，都是很常见的问题，通常都是 CPU 虚焊导致的。现在我们来翻它，可以看到主板已经取下来了，这个就是 Mate 20 Pro 的主板，这位置呢就是它的处理器 CPU， 然后我们需要把 CPU 给取下来，再重新植回去，看它能不能恢复正常。CPU 上盖已经取下，我们先来取 CPU。好 ，CPU 已经取下来。可以看到主板的焊盘已经清理完毕，然后我们的 CPU 呢也脚背植好漆了，我们现在就准备把它安装上去。CPU 已经安装完毕，现在我们来装机测试一下。已经正常进入系统了，我们输密码试一下。可以看到机型就是华为 Mate 20 Pro， 现在我们这个故障呢就已经维修完毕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